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锋芒科技，我是小易。高铁是现在我国交通行业当中增加的一项非常有利的交通工具。高铁不仅在价格上，也在速度上改变了我国的一些传统交通方式。高铁既实惠又快速，成了很多人出行的一个选择。而我国关于高铁事业的修建和一些工程运用，也一直在逐步的进行当中。但是根据前不久发出来的一个通告，我们知道，我国的高铁除了京沪地区是有盈利之外，其他地区一直处于亏损状态。既然这样一个大工程的项目给我国带来的都是亏损，那为什么我国的高铁还一直在持续的发展当中呢？其实最重要的问题就是从修建高铁开始，我国就没有把它当成一个盈利的手段，也没有想要利用这个来赚钱，仅仅是把它当作沟通和交流我国全国各地的一个新型的交通方式，致力于给我国人民带来更多的方便。虽然说经济的发展是非常有必要的，但是必须以人民的安全为主，解决出行的压力是现在更为重要的。也因此，我们在年年亏损的这么一个状态下，依然坚持不懈地修建高铁。很多西方国家为此表示看不起我们，因为在他们眼里，只有能够带来经济效益的东西才是值得留下的，而中国却一直在做亏本生意。只能说国家的体制不同，就决定了这样一个选择不同的发展方式。我国致力于为人解决问题，而不是坚持注重于经济的发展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高铁是能够连接更多地方的一种交通网络方式。如果能够完全的达到一个互通互联的状态，是能够给我国带来更多实惠的。也就是说，现在虽然是亏本投资一直在修建高铁，但是高铁网络完全在我国内铺开之后，就能够带来更多的利益。现在处于一个投资的阶段，所以并不需要考虑收益的多少。我国很多交通方式的出现，都仅仅是为了缓解交通压力，给人们带来更多的便利，并不都是以经济效益为出发点。所以，尽管我国的高铁一直是一个亏损状态，但是关于高铁方面的建设，我国没有停滞，反而还有所增加。你对我国增加修建高铁这样的行为有其他的看法吗？好了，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再见。